曾与我同行，消失在风景的生命。每当我找不到存在的意义，每当我迷失在夜里，不再哭泣。首曲子这个刚好这三个字比较容易表达一下而已，哦，就是音准拼劲啊，要注意一下，哦，如果是不太明白的话，等下有时间你们可以跟我私聊，或者是可以找那个音乐老师或者合唱团老师，哦，我说了，这是你们要注意的地方 ，OK。我觉得你们节奏还不是很大的问题哈，其实你们有一点 on my way， 你们台下的兄弟姐妹们也会帮你 pick up 回来哈，开场啊，各方面他们都会，我觉得不是很大的问题，你们的节奏。再来，刚才我讲的有惊喜哦，有两位同学真的是让我们。
望再定一条线能遇见。思念在城墙，盼望快乐为了你跟随你去的方向。世界之大，为何我们相遇？难道是缘分？
你唱歌也不，你其实在舞台上，真的也是小小一点性格的部分。